哇，不得了的手游！这个游戏它反而是那种可以用钓鱼的，可是它现在也可以去打怪的样子。嗯，我不知道怎么讲不然我们先讲，我等下看有没有壁纸啊？对啊，人家怎么没有名称呢？星翅膀带着我幻想，歌好的生活。在我这段时间，哦，我找到了，它是叫通宝吗？是哪一个比较好啊？我现在乱掉了。通宝可用于过路，应该是元宝比较重要吧。为什么现在有9900一包啊？这也太狂了！那个界面好像也可以改成用打怪的吧？我记得。